顾小凤，什么情况？这个我把几位受伤请过来，是想跟你们说一下，郭小凤可能再也醒不过来了。嗯，你他娘的，你没见您救吧？没法治，他这是中毒。 我一直说他有病，就治这个。上次在大宅院，他晕倒了那时候，我就知道他可能活不了多久。说不好哪天就会死过去。可我没想到，他今天就中毒。你刚才说他是中毒，谁给他下的毒？是，这个毒不是他最近中的。 是慢性中毒，我估计他可能一直在偷偷的服用一种打胎的草药，叫无头草。无头草这个草药里面有一种成分叫无头碱，有一定的毒性。如果长期服用的话，会对心脏造成损害，发病和死亡的症状跟心脏病是一样的。服用无头草的人舌根会有黑斑，但我给他检查的时候。 他不仅舌根有黑斑，整个舌头都已经发黑了。我估计，郭小凤服用无头草已经有一段时间了。徐医生，你再好好想想，还有没有别的办法？世界上有一种毒药，就肯定会有相应的解药的。你这么了解他的病情，一定会有别的办法的，对吗？ 是，别说小凤这么帮我们，就算是萍水相逢，她沾一个年轻的生命，还怀着孩子，难道我们就这样看着不管吗？你听着，必须把她救活，她必须得活着。我，怎么办？你是医生，这儿只有你是医生，想办法救活她，快点！该想的方法。 都想了，不该想的也想想啊！不该想，这儿不是医院，没有你要的那些东西，把那些都抛开，想想别的办法，想想野路子，想想其他的办法，对对对，就像大曼姐用毛驴背挤出孩子，毛驴，对，是这个办法，但不是这个办法。哎，起来，把他救活，听见没有？ 陈大妹，徐医生，再好好想想，一定会有办法的。 吃的啊，就吃的啊！快摸摸口袋看看，扒个馒头都行啊！哎，大舅婶，你有没有吃的啊？你翻翻口袋看看，扒个馒头、鸡粒、玉米粒都可以啊。你绝水拉好喂它啊？怎么样？真没有，这可怎么办？这个孩子可是要饿死了！哎，你们有没有啊？都翻翻口袋翻一翻。 这孩子都快饿死了，有吗？真没有了，哎呦，这可怎么办？这孩子就要饿死了，哎呦，怎么办呢？徐医生，你倒是学学大曼姐呀，想想别的路子，你倒是想想呀。
徐医生，你这是干啥呀？徐医生，你要做手术吗？非常规疗法，放心。放血？ 不错，再等等，等空宁那边完事儿了，收拾收拾就赶快上路吧。好，是。这次是假扮夫妻，搞得像一点，别扭扭捏捏的露了馅儿。是。路上再找一户可靠的人家，把小男生给寄养出去，然后在青庄上阵去找我们大部队。 啥？你们要把潘南生给寄养回去啊？要不然这个孩子就得饿死。尽快寄养吧，脱手了再去追赶大部队，千万不能带着个娃娃赶路，听见没有？哎，记住，一定要找户好人家，记住是哪个村、哪个镇、哪户的。 医生，你还有非常规疗法呀？徐医生，你这是要用那支美国药啊？徐医生，这是什么东西？怎么还会冒烟？这是液氮冷冻药品用的，人血白蛋白，给他用上。可是，这是最后一支了。给他用上。是。 大家都收拾收拾，天一黑咱们准备突围。哎，去哪儿了？大姨村。大姨村的？哎，大家躲大金莲师姐啊！动都躲麻里头点，这谁的东西啊？赶快收拾收拾啊！怎么样了？他醒了，活过来了。啊！我看看，已经开始慢慢恢复了。顾小凤，顾小凤。 郭小凤，郭小凤，知道我是谁吗？哟，哎，真的，来来来，起来，郭小凤，你可轻点，轻点，您别再这么晃悠他。哦，来来来，哎，靠着我，靠着我，哎，郭小凤真不错，居然活了。 太好了，啊！谢谢你们救我，我现在想活下去。好，你只要想活就没问题，我们这儿有最好的医生啊！再说了，那个人还活着呢，你怎么？ 对不对？哎，不行，你们来，我弄不住的。哎，慢点，慢点，慢点啊！过来，好好歇着啊！嘿，不错呀你啊！对，从今以后你们谁也不许再骂他是国民党，谁要是再敢骂他，我揪你们的舌头，听见了没有？ 哈哈哈哈哈！讨厌着呢。对对对，找点葡萄糖，小男生路上有用啊。葡萄糖？没了。找找，一点就够啊。啊，小男生要走，你跟我来。
有重要任务交给你。来来来，三哥来。快，准备突围了啊！赶紧收拾东西，快点。我都看见了，玩得很好，很熟练。你很有天分。慢点，慢点。哎，踩好了。过来。没事吧？哎，走慢点就行啊。站稳啊。对。嗯，走。放心吧。就在这儿晒晒太阳。哎。多晒太阳对你有好处的。田尊的小媳妇儿，哎，来来来，我看看，不是，看看坐这儿看看像不像一对？来来来来，坐这儿。我这儿。哎，挺般配，挺般配，快坐这儿。我这，坐吧。你们两个一定要记住啊，联络大部队，这个任务十分重要，但是也必须要保护好自己的生命。没错，你们俩一路上一定要相互照应，记住了，安全第一，明白吗？知道了。哎，要是命都没了，那就完不成任务了。娘娘，大曼姐，我有事儿对你说。哎，在这儿说吧。说外边。咋了？你来，你干嘛呀？我有话对你说。你先放开，我跟你走。嗯，你走。行了行了，这儿说吧，够远的了。大曼姐，你为啥不派我和张虎一起去啊？你不合适，那你叫张虎和苦女扮夫妻，别人有意见。别人？谁啊？你呀？行，有什么意见，你说吧。要是我和张虎扮夫妻啊，能更好的完成任务。就这意见。对，好，有意见请保留吧。咋样，徐医生？儿子在我肚子里好不好？啊，健康不？健康不？哎，你这人咋回事呢？你快说呀！你想急死我呀？你要说真话吗？这啥话呢？当然要说真话了，你啥意思？那不是儿子，那就是闺女了。那闺女也行啊，我喜欢，闺女随娘啊。你是不是特别想我孩子？那当然了，俺都快想疯了。大点声，你没怀孕？啥玩意儿？不可能，绝对不可能。我都宣布出去了，这怎么可能呢？再说我都好几个月没来那个了，反应还特别大，老想吃酸的。你是不是查错了？要不然你再给我检查检查。来来来，您坐下，慢慢，我给您慢慢说。这种病症啊，叫做怀孕异想，也就是假孕。他想要孩子的人，会假想自己怀孕了，引起植物神经紊乱，身体的各种机能呢，也会配合这种心因性的假想，反应起来跟真怀孕是一样的，有的甚至还会更加强烈，也会停止月经，也有的肚子也会隆起来，可是子宫里并没有胎儿。坐下。
志，你快着点啊。志新，我们是为孩子好，现在这个情况，孩子这样活不下去啊。你们要把他送人，你们可真狠心。你说说，他是个没爹没娘的孩子，你们就不可怜可怜他啊？你们这心肠都是石头做的呀！不给，说什么俺也不给。志坚，我们怎么不心疼他呀？怎么不可怜他？但是可怜有什么用啊？就是因为他没爹没娘，我们才有责任让他好好的长大，对吧？不，这孩子俺要了，俺养着他，俺不用你们管。哎呦，你哪管得了啊？那徐金一都说了，再这样下去，给孩子找不到奶，那孩子就没命了呀。那个医生他胡说八道的，他是国民党反动派，他巴不得俺们革命后代都死光了。哎呦，俺求求你们了，别把这孩子送人，好不好啊？孙志坚，大人饿了，可以吃草根，可以啃树皮，可孩子不行啊。孙志坚，来，把孩子给我。不，不给我也行。你有奶吗？你要是能把他喂饱，就不用交给我。俺还没生没下奶呢，你这不是难为俺吗？你那不就完了？给我，大馒头子，你心肠好，你是菩萨在世，你就行行好，让俺养着他好不好啊？嗯，俺能行的。孙志坚同志，现在不是谁心肠好不好的问题。现在是这个孩子还能不能活的问题，你要是不把他交给我，他就活不下去了，明白吗？金娘，哎，姑女来了。姑娘找活，你们可要给他寻个好人家啊！记着，爹爹，等以后好去寻的呀！快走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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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快走！当心点！哎，找活啊，这个给孩子吃，但是呢，他不能代替奶，他没有营养，还是要尽快找到奶给孩子。哎，好吧，哎，那走吧。哎呀，金莲妹子，大脚婶儿，大脚婶儿，大脚婶儿，哎，这人走哪儿去了呀？大脚婶儿，你这是怎么了？刚刚送走了小男生，我的心里难受啊。你现在又这样，这到底是干啥呀？这是啊？
我也没想到。没想到，他没想到什么呀？什么？孙志坚也怀孕了？是啊，我这几天啊，又陆续检查出好几个孕妇，我想给大家都全体再筛查一遍。一定是撤离的时候太紧急了，很多人都没有来得及检查。娘娘的，咱这家属队彻底就成大肚婆队了。哎，不过好，人丁兴旺，人丁兴旺啊！谢松，谢松，呀，到底是……哎，志坚同志，我得给你道喜啊！什么喜啊？怀上娃娃了，怀上娃了！谁怀上娃了？孙大姐，啊，你也怀有身孕了，高兴不？啊！哎呦！老侯，老侯，你这个坏球，你有儿子了。你一直盼着他，老侯啊，你在家乡一定好好的打仗，你有儿了，你有儿子了。应该高兴才对。小媳妇回娘家，啊，回来抱个大娃娃。你别说，这么看他们，还真有点人样。当然有人样了，不过你去战场上去看看，那就不是人了。小家伙，长这么小，真可爱。我们家有个小哥哥，长大了和他一起玩哦。这个是炼乳，美国货。拿着啊。谢谢啊。拿着。谢谢啊。真可爱。这国民党反动派也喜欢娃娃呀！小声点儿。哎，这啥玩意儿啊？这是？这是牛奶。会不会有毒啊？你说什么呢？他们国民党也有好人啊，像那些被抓了壮丁的。你看咱们徐医生，他以前是国民党，不也是好人吗？瞎说，他是被改。愣啥？快走吧。哎，糟了！他们是不是去打鱼村了呀？呀，这咱得赶紧去报信啊！来不及了吧？来不及也得去啊！咱赶紧去报信啊！这追得上吗？追不上也得去啊！
快走。乱套！请你不要开火，敌人还没有发现我们，只要没被发现，一切就好办。行，走走走，大妈，来，后山上都是敌人啊，怎么办？你赶紧拿个主意。娘的，再晚来半个钟头，天黑了就好办。别慌，赶紧跑，有李云斌。哎哎，别过来，别跑，别慌，李云斌。晚上狗团长点戏，我跟他说了，一定要请您到场，不会不赏光吧？我有军务在身，改日吧啊！别呀，这戏呀虽然是狗团长点的，可我这心里面是唱给你舒连长听的。我说我有事儿，真的，快让开快！舒连长不给面子，你再不让开，我撞过去了啊！准备！你真不让啊？开枪！让开！是要沾岳父的光了，啊？什么意思？你们投降啊？啊？这不是投降，是国际惯例。按照惯例，在战争中，
孕妇和儿童都应该受到保护的。徐医生懂这个。什么？快快快快快！孕妇的在前呢，快快快，快走！慢点，往前走。哎，我们要利用这个机会，争取能够活着出去。来，快追上孕快团了啊！哎，什么乱七八糟的？是孕妇的，都到前面来，快快快！啊，通过剖腹现在就是胜利，快！你要忍住啊，不到万不得已的时候，绝对不能开枪，为了这帮下属队，听见没有？快快快快快！这叫什么？这不行！哎！哎呀！哎呀！哎，大曼，快走！哎呀，快！哎呦！哎呀，这样不行！大曼，你这是干什么？伤在背后，赶紧处理。你受伤了？没事，擦破点皮。啊！你瞎嚷嚷什么呀？我心里憋得慌。姓徐的，你什么东西你啊？你举白旗，你跟爹投降，你脏了你那身军装。你别瞎嚷嚷。你要是对我们有意见，你别冲徐松来，我就冲他。本来好好的一个家属队，就是他，查来查去查成孕妇队了。越说越不像话，郎中，你有那么大本事啊？吴娘娘，你别打岔。我们都是军人，我就知道，军人只能战死在沙场，不能辩解，不能投降，不能软骨头。姓徐的，你等着，这笔账我早晚给你算。陈大曼，你先冷静冷静。怎么样，伤得不重吧？背全是疤啊！你说这个，这是在上饶集中营留下的。大曼，来，过来。
你过来，你再到前面来。被敌人割去了。皖南事变之后，我们一批新四军被关进了上饶集中营。那最瘦的，可就是那样。我们的同志没有一个放弃生的希望，一直就想着怎么能活下去。后来豫中党组织发动了暴动，越狱的过程中很多同志都牺牲了，但是只要有一口气，我们就拼命地跑，拼命地跑。三支队的司令员张振坤同志在暴动中牺牲了，他牺牲的时候就倒在了我的眼前，临死前拉着我的手，一字一句地跟我说：“快跑，活下去。”活下去。就听了张司令的这句话，我这个被敌人割了乳房、打折了三根肋骨、一后背伤疤的人，活了下来。嘿嘿，还活得挺好啊！哎，跟我们一块逃出来的一个同志，以前是个教书先生，后来写了一本书，书里有句话到现在我都记得很清楚：凡是经过地狱的人，才知道生命的宝贵。我觉得这句话说的就是我们呢，大曼。徐松同志今天的行为，那可跟辩解和投降完全是两个性质的问题。他是用他的聪明和智慧救了我们大家，让我们大家现在还活着。哎，只要活着，那留得青山在，不怕没柴烧吗？啊！我的话仅供你参考啊！啊！是来看儿子的，是军座关照他在里面养伤，他叫闵志孝。走走走走走，不让进。别急嘛，兄弟啊，好几天没来了，行个方便嘛，去看看儿子。你们听不懂话呀？这啥地方？是你老百姓能进的？嘿，你凶个甚呀你啊！我和你们军长都能说上话。对呀，哎呦，你本事还蛮大的，去去去，去把我们军座给我叫来。嘿，你看这，你急啥呀？少说两句，兄弟，这妇道人家的不会说个话。